上次介绍了 Central World 的 Your Face， 这里除了 Central World 之外，还有伊斯丹跟 Zen 百货公司可以逛。走累了，是不是很想吃点东西啊？这次替大家介绍位于 Central World 三楼，在泰国拥有30多年历史的超高人气泰式料理班宴。伴有家的意思，而燕则是女子的意思，所以这里营造出像家一样有妈妈的味道。整间餐厅明亮而温馨，原木桌椅让人觉得舒服，但又不失设计感。你们看，店里还有一只超可爱的大熊熊。最重要的是啊，这里还能品尝到平价的泰式创意料理，而且每一道菜大约都在泰铢100元上下哦，让你以实惠的价格拥有高级餐厅的享受。班宴在新加坡也有分店，得过新加坡的美食金牌奖哦。那就让我们先来看看菜单吧，主要分有点心、沙拉、咖喱、汤还有主餐，还有改良版的泰式蛋包饭以及泰北咖喱面等，种类非常多。当然还有点心跟饮料咯，不过因为我已经吃太多东西了，所以只好点几道最道地的泰式料理。首先上场的就是这道绿咖喱鸡饭，泰铢110元。超浓郁的绿咖喱伴随着椰香，加上带点微辣酱汁的香嫩鸡肉，哦，我还没吃嘴巴就一直分泌口水了，哈哈。另一道则是我超爱的打抛猪饭，泰铢120元。猪肉拌炒着辣椒和九层塔，还有鱼露的香味，超级下饭。你说那一坨饭是不是根本不够啊？这道点心可是入选人气排行榜的哦，外观看起来像春卷，里面包着火腿跟 cheese， 泰铢110元，沾上蜂蜜芥末或是番茄酱，整个超搭的啦。最后点了一杯非常泰的饮料，蝶豆花莱姆冰沙，泰铢85元，香甜带点微酸，可以选冷饮或冰沙。此时已被打泡猪辣到不行的嘴巴得到了救赎啊！下次我一定要空着肚子再来试试看蛋包饭、咖喱面还有芒果肉糜饭，等不及再飞泰国了，哈哈。